就是在北屯区公所前，有一群原本互不相识的人们，为了与自然共存以及守护这片土地而抗议着。他们有人愤怒，有人难过，有人无奈，但他们为的是什么？位在北屯3公里有一块100年励志森林，在民国106年行政院颁布的社宅新建计划，选定这为预定地。面临新建社宅的危机，在当时政府资讯没有公开透明化，导致这些居民及护树团体的强烈反弹。他们不仅是想要保护树，也是想给未来的孩子们有更好的生活环境以及教育空间，因此聚集了这些秉持共同目标的人们，在他们的诉求中，针对了老树的保护以及空间绿美化，提出了几个主要的目的，希望保留果树，富裕这块地，以及打造一个居民能与土地互动的地方。在这场抗争的努力下，透过树木保护相关条例，农业局公告以群体树木的方式列管为保护树木，励志森林因此被保留下来。我们将透过这样的一个机会以及邻近的北屯公园做出连接，延续他们的精神以及理念，作为这次的规划范围。面对保留下来的励志森林，他们即将要规划成城市森林，但随着周边都市快速发展，这座森林即将面临许多问题。因此，我们必须要找出属于这具有意义的生态价值。北屯公园应该要成为一座能够展现环境维护与都市绿地重要性的指标，提升对于重视生态的价值观。借由我们搜寻的历史图之中，在1959年航照图可以看到，励志森林之所以这么茂盛，是因为早期就有灌溉河道的存在。它不只是灌溉了农田，也提供给沿途河道两侧许多植栽绿地的生长。在1943年的都市计划图中，就可以看到这些河道的存在。在历史上可以说比励志森林还要悠久。但到了1982年时，我们发现河道只剩下2条，主要是因为受到都市发展的关系，其他河道不是被盖住就是被填平。透过各年代的地图，发现到其实这条河道是北屯圳的支线，在图中能看到剩下的主要2条河道被保留下来。那经过我们基地的这条河道之所以消失，主要是因为早期都市发展多，造成工厂、家庭废水的排放，导致恶臭等问题，所以就被盖在了地底下。这边回到现在，在北屯公园其实保有当时北屯圳的痕迹，藉由它的形式规划了生态水池，并且透过抽取地下水的方式提供注水，由北池流向南池的设计，但却因为南北池的衔接管径狭窄，导致流动性不佳，加上水池底部使用混凝土的材质，导致有淤泥且恶臭，与早期的河道生态有着强烈的对比。因此，对于生态环境现今的都市发展，导致绿地要盖大楼，而励志森林在这样的危机中挺了过来。但曾经灌溉这边绿地的河道，虽然在北屯公园可以看到一点痕迹，却因为设计的不良，导致成为逐渐被遗忘的历史。所以在对峙中，希望透过励志森林保留的精神，重现水池应该要有的生态风貌，呈现它应该要有的茂盛，并活化水域，建立一个能与自然共存的公园。然后改变公园的使用活动以及行为。公园的使用者可能是跑步、打球、玩游乐器材，大多都依附在设施的使用上。公园应该是都市中能与绿地最直接互动的地方。我们将透过减少游具等硬体设施，提供能让人自行发掘、探索的空间形式，与绿地能有更好的互动，来改变现今都市公园的看法。我们将以环境永续、行为改变
都市生态场域作为目标，重现现今应该要有的生态风貌，并且改变罐头游具或硬体设施的依赖，应该要与大地能有更多的互动，希望打造都市未来应该要有的生态场域。